早上六点，这里的渔夫们已经摸黑出海。我们的钓船名叫托尔，即是幸运号。热情的船长 Ismail 欢迎我们的到来，却希望我们遵守当地渔夫的禁忌，把鞋子留在码头，不能穿着鞋子出海。这种当地人称为 Eco Biawa 的推进器是吉兰丹传统渔船的特色之一，好处是省油及耐用，缺点是行驶速度不快，并且操作困难。